笑，有心安，有陪伴，有温暖，而你是唯一的不平凡。何事明月，温婉淑德，娴雅端庄，着册封为后，为天下之母仪。回娘娘的话，小宋公公临时有事，我来扶您吧。哎呀，这小公主胆子也太大了！当初她不也是靠的这招勾引的皇上吗？皇上，来人！赵太医，孙太医，快孙太医！皇上，现在是我的册封大典，不信前门都晕倒了，大典重要还是人命重要？皇后，我没想到你是个自私自利的人，你这样怎么母仪天下？真是让我太失望了。太医呢？小雪在那干嘛？还不叫太医？皇上已经派人去叫了。纵使我成了皇后，太医就是见一个爱一个。我这一生终究是错付。鸩酒，白绫。皇上难道因为当朝大典的事情就要赐死我这个当朝皇后？睡得香吗？大清都亡了多少年了，还在这儿做什么白日梦呢？去，把这文件拿去复印了。本宫这是做的什么？何娇娇，你入戏还挺深啊！有这个戏精时间，还不赶紧去把文件拿去复印了？你区区一个静嫔都敢对我呼来喝去的了，何娇娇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信不信本宫把你打入冷宫？你一个小小的实习生，大清早在这发什么疯啊？想干干，不想干滚！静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是消消气。何娇娇。我赶紧给静姐道歉。难道这不是梦？而且此时我的身份比静嫔还低。嗨，静姐，我开玩笑呢。那个复印是吧？我这就去。老板，谢谢。啊，还有这个。
真会偷了，连笔画都给剪花了。复印是。那个疯狂暴躁实习生，干嘛？干嘛这么看着我？涂了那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奴才知错了，奴才再也不敢了。这可是本宫为了太后寿宴特意让绣坊裁制的衣服，就这样被你一个小太监给弄脏。来人，拖下去，把他手给我打断。石医生，你没长眼睛，看到有人经过你还杵在那儿？你是木头？我哎，你别碰我！就是那脸胖胖子，你配得起我裙子吗？裙子确实挺好看的，可惜了。你这话说的倒是不错，那干洗费给我吧。等一下，我怎么看见是你撞的他呢？啊，合着是两个实习生一起抱团来欺负我这个正式员工。你觉得我会怕你们吗？总之，今天这条裙子必须有人负责。娘娘，请您饶了他吧。你又是个什么东西？这轮得到你说话吗？娘娘，奴婢让您饶了他是为了您好。今天可是太后的生辰宴，太后礼佛多年，要是在今天见了血，恐怕不太好吧。你说的倒是有几分道理，但我这衣裳……娘娘，奴婢有个家传的手艺，不如让奴婢给您试试。娘娘，你看，倒也还凑合。时间不早了。本宫要去慈宁宫了。让开！这才是一个奴婢该有的样子。可是你们先冲撞本主子在先，别以为一些小把戏就可以抵消。真要负责的话，也轮不到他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看。复印式管理守则第三条，禁止将食品、饮料带入，以免造成机器破坏。这什么呀？你少拿这个东西来吓唬我！全公司上上下下在这吃吃喝喝人多了去了，又不止我一个，是吗？嗯，好像确实只有我一个。看我干嘛？记住一句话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入监这事儿，那么算了吧。何佳佳是吧？嗯，我记住你。恶人自有天收，天不收我收。明月姐，你的意思是？我给他涂的是蜂蜜，今天是太后的寿辰，我看他该怎么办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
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刚才要不是你，我真的准备赔他钱了呢。别怕他，赵平这个人啊，就是欺软怕硬，其实根本不堪一击。赵平，这是哪个地方的口音啊？赵平。啊，对了，我该怎么叫你啊？娘娘啊。啊？嗨，开玩笑的，你就叫我角角姐吧。咱们俩指不定谁比谁大呢。小平，乱叫乱叫。好吧，角角姐。对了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，就是这个复印机到底怎么用啊？你是说我们公司很厉害？嗯，对啊。自从咱们的新总裁李树上任之后吧，短短几年时间，公司的规模啊都扩大好几倍呢。这个李总啊，不仅工作能力强，而且年轻帅气又多金。五分钟后召开高管会议，下午2点关于大忙计划的会议特别重要。总裁。就是这个公司的最顶层呗。所有的生杀大权都在他的手中。编剧，你真是挺感谢的。既然都重来了，你以为我会老老实实按照剧本走吗？编剧，你太天真了，我偏要活个痛快。姐，你干嘛呢？我们说到哪了？先定他个小目标，当个公司总裁玩玩吧。也没发烧啊。你还是傻傻的，真可爱。走吧。怎么没人啊？总裁，李总。这是那个传奇人物。我看看，这个死男人，现在还在四处勾搭。既来之则干之，是你逼我的。一切是个迷雾里头，皇后也从头是戏，指指点点，小心翼翼，职场也变宫心计。就这点难题，请你照顾好你自己，本宫一秒就是你。你们不表面客气，各自说好小心机，你有张良计，而我自有我的过墙梯。别把我佛系容忍你的背后算计，当成是我姿态低。做好你自己，活得随意，怎样来定义？做好你自己，流言蜚语当风声太低。做好你自己，保持美丽不过一场游戏，当破音放悲喜。做好你自己，活得随意，怎样来定义？做好你自己，流言蜚语当风声太低。做好你自己，保持美丽不